只是我准备好了，所以你看上去很快，懂我意思吧？我靠，这个打不了，咱们少个人，我先去埋伏一波这个俄罗伊。俄罗伊这个英雄啊，他是战士杀手。什么叫战士杀手？就是战士跟他打都打不过啊，都打不过。但是他在六级之前他没那么厉害啊，所以我在他六级之前，你看我就过来耗他了，我给他一个战争律动我就溜。哎，我的被动啊，战争律动我被他打回来了，这个触角我还能哟，打到我我能加点钱，我亏了，还想抓我。好，我们一级要耗他，哎，战争律动拍他一下就走，我的战争律动是有 CD 时间，等他拉用掉之后我们再上啊，不能太勉强，他二级会学 Q 拉不到我。好，我们这时候可以上来拍一下，吃个药拍一下，小赚啊，加魔法伤害，再加一波魔法伤害，再戳他一下，超赚啊。哎呀，没走掉，这波被小兵卡了，拍他一下，吃个药。你看这个吃药很重要啊，因为你吃药的时候你附带一个魔法伤害会赚很多。他敲我一下好痛，现在我 Q 好了我就戳他，嗯，没戳到，走位，抓不到我，三级就来抓我，但他最多也就消耗。我只要一技能不出，他不可能抓得死。但我现在被螳螂打了一套之后呢，我的血量有点低了。连兵带人一起戳，但我绝不会交易。因为一技能一交的话，你很有可能就被抓死。这个螳螂，他看这个线啊，可能还会想来，戳他就好，啊，戳完就往后走，看到没有？啊，这就是细节啊，兄弟，别挣扎了，别浪费时间了。真正的高手是不会被你针对的啊，你抓我的话，只会给我制造一些难度，但你绝对无法阻止我的发育。心流术吧，啊。你也无法阻挡我这一盘的 carry 和秀。走位，我们现在处于一个抗压的模式啊，没办法，因为被打野针对两波，没戳到。好，我们吃完一波线，看情况。好，回家。
再买一个回血宝珠。我在等级上和补刀上落后一点，但这问题不大啊。他马上到六的话，我就没机会了，我只能等打野。但是我们的打野是一个E大师，也不一定好抓他，说不定还被双闪。但我们可以通过游走的方式，啊，不打对线。可以点播信号，但是这个只有五级啊。好，他死了，他放弃了，他知道他跑不了了，我 EQ 没出。他交闪也是浪费啊！现在我不跟这个二六一对线了，等他把线压过来啊，他控线控不了的，因为我是推到他的塔下，他就控不了。戳他，他现在非常的肉，1300，血量有1300，走位啊，尽量减少，没戳到，剑圣来抓的话，不要让他抓啊，很危险。我的走位躲了一波，哎，又躲了一波。好，他死了，先给他一套，他放大我就往外走。嗨，走了，好，交给队友，哎，搞定。嗯，这个怎么拍到我了？哎，这个触角不应该啊。这个就是二罗一的一个单挑能力啊！我买这个吧。如果是剑圣跟我一起来，我再出手的话，那搞不好剑圣这个一大师就死了啊！我们必须要先打完一套，把他大骗出来，交给一大师。好，这波他没大。这波是一个好机会，这波是个好机会，但是我的队友正在打这个。正义的惩罚，峡谷吃了，这是个好机会，没大招的，没大招的厄洛伊是比较弱的。好，他死了。哎，好，搞定。这个厄洛伊，他不太会防 gank。他会利用他的这个英雄的强势来压我啊，但是我不跟他打。这一波啊，注意细节，先给大招，再 EQ 出去，哎，这样他就抓不了了。
如果直接出去的话，他会跟到你，这伤害这个血量很有可能会被秒。但是你躲在草丛给大的话，那个大招就等于是一个位移了，又把他框住了，再给一个 EQ 跑二段楼，这个位移啊，他就不可能再跟到，有闪也跟不到了，而且跟的话也会到塔下。为了父王，中路挂机了。不知道什么情况，不管你杀二六一多少次，你都不要试图跟他单挑、这个英雄单挑打这种像我们这种短手英雄你是不可能打得过的、装备领先多少都不要想。我们的鱼人好像戳他一下就好，就不停的戳他，走位躲他的近的，哎，被他拉到了也不是很痛。要不停的走位啊，让他技能打不中你。给我找些更强的敌人。没戳到。哎，骗他技能。再走位，这戴安娜还有多少血？应该是死了。完，系统检测到存在兽人头挂机等消极纤维、已经检测到这个废肢有问题了。不要想着一波秒他啊，不太可能，他的大招太猛了。哎，我们永远是不会交易的啊，最多只交 Q。一交就危险。给他回家。好好，我队友来了啊，给他个护盾。好，交给队友，他没有蓝了啊，我们把他该打的输出打了，再骗他一个闪现，非常的舒服。这个二楼一并不是很机智啊。哎呀，有个炮车，好，回家。刚才如果有蓝的话，我们不能这么上啊！这么上的话，我应该是死了。没有蓝的话，我上去完全是想让他来打我，这样的话让我的E大师不需要太多的这个追击，就能把他给杀了。感谢维芒的幸福券，谢谢维芒，感谢。
但我还是不会想着单人去杀他，不可能的事情啊，不可能的事情。感谢团话兔送上的幸福券，谢谢。交易的话就要在一个安全的位置啊，螳螂在中下。二楼一看上去有点急，因为我一直没有让他有机会杀我，他还在不停的被抓，所以他有点急躁。好，我们的小人来了，这是一个好机会，注意先给他一套，给他开大，好走，哎，搞定，交给队友，我们走位就好。你看，这就是二楼一的一个站路能力，所以千万不要小看他。但是这个英雄的一个问题就是，他到后期的团战啊，会比较无力，容易被风筝。站路的话，连诺手都打不过，就更别说嘉文了啊，差距是非常大的。但现在杀不杀他其实不是那么重要了，因为他已经死了三次了啊。我们把他塔磨掉，然后去帮队友。为了父王，这个螳螂在偷。嗯，现在二楼一大招在 CD 当中，他想探这个塔。塔还有一下，戳他，走位。好，把兵拦住。我们还有个睁眼啊，他在下路。这个塔的话我可能会守不住，戳他一下。哦，塔没了，走吧。现在队的优势还比较大啊，我们等会打团之前的话呢，出个金身，出个秒表。把他的出手都打了，五块钱一个。好，上路不用管了啊，上路等他把线压过来，我们可以抓一下这个丹娜。好像没机会了，算了。5块钱，5块钱，好，退不了。杀他的话比较危险，除非我 EQ 挑起来的时候，伊达斯就在旁边。好，这就可以杀了，他还不了手，直接干。哎，你看他这大就放不出来啊，只有这么杀是可以的。
如果你是与伊达斯脱节的话，你想这么杀，那你再想杀他的话，是极有可能被反杀的，而且是双杀啊！千万不要小瞧厄洛伊的单撸，他的战撸不怕战士，不管你几个，他只要触手放出来，你很危险，除非他扛不住啊！你像这种，在 EQ 的时候，你的队友能第一时间能摸到他，那他血量就下得很快，啊，大放不完就死了。没关系，他螳螂在下，一个丹娜是不可能杀掉我的。好，我们可以抱团去推中了。先出，算了，不出黑钱，我们出三项吧。我这把点的是征服。啊，点征服的话，三项能够提升我的攻速，让我在后期的持续输出比较可观。我们把他的中塔拿了，他后面有个厄洛伊。我们得想办法推一下中啊，他的戴安娜有近身，我们要当心。团战的时候，其实我们现在团是不好打的啊，他们这个团会非常的厉害，你看，没有谁敢上，但是他们有人敢上，他们的雷欧娜、戴安娜和厄洛伊都敢上，都不怕死的。戴安娜有金身，其他两个很肉，而且就算死他也能够打出输出来或者控制，所以我们这把团战是不好打的啊，打分带比较合适，让伊达斯去带，但是路人的话可能没有这么好的执行力，我们就勉强打一下团。当然这个团战开起来一定是他们优势比较大啊，大概三七开吧，三七开他们占七成的优势，除非我能开一个好团。什么是好团呢？我们来给大家找展示一下啊，看能不能找到这样的机会。皇子怎么开团比较合适？伊达斯在下，螳螂，哎，逮到一个，这个落单的话。好，先把他秒了。好，先撤。这波的话呢，锤石肯定是不能救的，救的话要吃 LE。二段不着急下去。好，打风筝啊，打风筝可以打。我有闪。大招可能大家觉得我盖的有点多余啊，其实不是。好，击飞完之后先往后拉，记住这个细节。A 完之后往后拉，看到没有？你看我不拉我就没了啊，给个巨龙撞击，边缘 OB， 打不了啊，你看。这就是团战的差距，知道吧？刚才那个大招是有必要的，很多同学会觉得，哎，好像没必要，对吧？盖的有点浪费，其实已经死了，你是不是在抢人头啊？其实都是错的，因为呢，螳螂的逃生技能比较多，杀这种脆皮刺客呢，不管你要付出什么样的代价，你都要把它先秒了，你无法确定他有没有后手逃生，这种机会千万不能放过啊！宁可浪费也不可放过，除非他是这种短腿，哎，那你可以 OB 一下观望一下，哎，他不死再补一下，但螳螂你一旦杀不死他逃走了你就补不了了，知道吧？哎，你再想补你补不了了，那就亏很多啊。我们得回家整理一波，好，两件输出装够了，我现在的输出 OK 了，接下来我要做的是复活甲，敢卖敢打才行啊，毕竟我是短手。
我们现在伊达斯在单带，那我们也单带啊，反正他们也推不了。他们回家了 ，OK， 我们可以大龙埋伏他们，把他们逼出来打，在塔前打不是很好打，更何况他们阵容优势比较大。打这种三七开的阵容，最好不要打团。在路人局里面，这种阵容影响是非常大的。你千万不要觉得好像大家是五 v 五，你就随便打，其实错了。以五 v 五，就像这一把，你即使是五 v 五，你装备比普遍这个平均比对方要多一个剑，一个小剑或者一个大剑，你不一定打得过的啊。就先不谈队友的水平，这个不谈的，知道吧？不信的话，我可以开一波给大家看一下，你会发现我方的输出呢是不够的，对方想秒我们是很简单的，因为他们有空、有前排、有持续、有追击、有爆发，但是我们的话呢，没空啊，我的空我们也有空，但这个空是小空，也不稳定的空，爆发的话还行，一般般，持续呢就不太好了，哦，这波没开起来。然后没有前排啊，这个很重要，站不住。你除非伊泽瑞尔装备好，他打得又非常的好，会风筝啊，那还差不多，否则很难。但不代表完全不能打，也不是这么说啊。我们毕竟是三七开，还有那三层，那三层是什么样的机会才能开呢？我们给大家找一下啊，那个三层要怎么开？你看啊，首先你要观察队友的位置，我们的一泽不在，对吧？我们的一泽不在，那这种你肯定就不能开了，不管位置再好，角度再好，你都不能上。上的话就坑人，坑完人之后，别说你的队友跟不上啊，不是，是你开了一个烂团。这波小龙要拼一拼了，只要对方，你看啊，对方下路有一个，对吧？哎，脱节了，脱节了，那我方的位置呢就还行。这个时候呢，一旦有机会啊，你就可以考虑了。要注意观察每个人的位置，不管是对方还是我方都要看，包括你开的那个英雄是谁都要看。啊，你像这波，对方基本上都暴齐了。哎呀，你看啊，这波就不要上 OB，OB 吃药，吃药 OB， 先撤，先骗技能，哎，先骗技能，撤 OB。你看啊，像这种是绝对不能开的，开的是 B 输啊，开的是 B 输。必输的团绝对不能开，不要认为我是怂。哎，你像这种撤，要相信高手的判断，绝对不打。啊，像这一波很多同学会忍不住了，要上去 EQ 了，对吧？那我告诉你 ，EQ 完之后，你不要说，哎，怎么没输出啊？你队友怎么跟不上啊？这些都是屁话啊，那就是绝对打不过的。哎，这波开起来了，哎，我们先撤，先撤，在旁边 OB 扫个锤石，绝对不能打。啊，这种救不了，啊，救不了。他们抱在一块的，撤，不打，不打。我们现在虽然少人啊，但是还有机会，先骗他个技能溜。哎，好，能摸就摸，靠 EZ 风筝。哎，你看，有个比较不错的机会。啊，机会没了，丹娜在中，看到没有？脱节的啊，我们的鱼人死了之后发起了投降。他这把并不是很想打，从开局就能看得出来，但问题不大，我们继续战斗，说不定杀回来他就有信心了。这波损失不大啊，损失不大，一个人头而已。好，我们来推中塔啊！你看，这个时候我的队友呢都发出了一个感慨啊，他们可能是在抱怨说：“哎，你不敢打，你不敢打啊！”其实很明显呢，是队友呢可能没太吃过亏啊。那么在这种情况下，你不要说：“哎呀，队友说了，我们就要上，我们就要打。”那不是，那说明呢你不太相信自己的判断，知道吧？啊。路人他出现一个错误的判断的时候，这是非常正常的啊，不然的话呢，就不正常了。
我们这个时候呢先 OB， 注意，哎，逮到这种是完全可以打了。哎，先给完之后呢先拉开，这边后面不管啊，注意这里呢给个大招盖两个之后二段出去，然后呢再盯他，给个圣盾 A 他，他想撤，对不起，留着 EQ。 哎，好，你看这种就完全 OK 啊，否则的话你打就是输。然后我们再用闪现去追击他，我完全可以追的。好 OK， 好，收大龙啊，一定要盯到那种，比如说你看刚才为什么可以打呢？第一啊，很明显 ADC 脆皮被切，你不需要放太多的技能就能把它斩杀，迅速的减员。再一个呢就是对方的丹娜已经脱节啊，你的周围都没有敌人，像这种一定要先杀他脆皮。所以你看我们为什么这一把会这么的顺利呢，就打成了一换五呢，就是因为这一波是一个比较好的比较合适的团战位置，哎，否则我们绝对不开。好，这时候可以回家整理一波装备，和队友推进了。我们呢再出一个狂徒，捡他一次 CD 啊，捡 CD 对我来说非常的重要，因为我一波团战如果打出两个 EQ 挑起四个人的话，那队友会比较舒服。而且这一把我们前排比较脆啊，所以我要充当一个前排。28-13，现在的优势比较大，刚才其实也有优势，但是这种优势呢，往往它是表面优势，知道吧？因为它这里面隐藏的就是你的阵容，或者说队友的水平参差不齐，它这是表面英雄，表面优势，包括呢这个对方的后期的战斗力，对吧？你不要觉得好像你优势很大，哎，我们随便就能打了，其实都是错误的判断。如果说啊，我们这把是对面的这种阵容，我们有刚才那种优势，那其实就可以随便打了啊，雷欧娜就可以随便开了，开输了，即使输了还不会输得很惨啊，只要队友在一块，这个对于路人的要求不高的，他只要在一块就行了，他技能随便怎么放，不需要太合理都可以啊。这波我们有龙 buff， 再加上我的装备比较好，所以呢我们可以开了。哎，这种 EQ 直接上，先打他一套观望，先看队友怎么说。哎，好，不要着急，鱼人在 OB，EZ 跟不上，哎，你看，所以我就没盖啊，你打一套就 OK。好，这种 EQ 挑起来，然后呢再往后拉，拉到塔外再打二段的击飞，跟上之后呢 OB 给上大招之后开金身，哎，好，然后呢开个圣盾，好，旗子甩前面 Q 插后面，是为什么呢？哎，因为一波脑淤血上海之流，瞬间出现了两个思想。主要我们这波为什么会打小赚啊？因为我们一大师在打龙啊，再加上是对方的塔下，但是呢我开了一波比较好的团战，再加上我金身硬顶住了啊，所以呢打了一波小赚，否则的话是会亏的。哎，这个时候就可以拿到对方的一个高地了。好，可以尝试一波啊，但队友不太敢，那就算了，撤啊，那撤，稳一点也行啊。兄弟姐妹们，和我并肩作战。好，抱团推波下。我们龙 buff 没了，冲塔一定要谨慎啊，不能盲目，一旦冲塔失败，对方这种后期比较不说后期吧，最起码他的阵容还是比较强势的这种，那你就损失大了，搞不好就被对方翻盘的啊，对方有翻盘的点有好几个。这个螳螂我们可以抓一下，但不一定抓得到啊，因为螳螂的逃跑能力非常的强，他已经发现我了，但没关系。好，
看到了，隐身，先给 EQ， 有闪，好，锤石跟上，推他一手，在这边，好的，不需要放招了 ，OK， 推波枪。现在人头比这个包括经济都领先很多，但是还是那句话要谨慎啊，因为对面有翻盘的点，可能他们现在翻盘的几率不高了，几率不大了，但我们还是稳稳的拿下啊，以防队友掉线啊、停电啊什么的，啊、或者配合的并不是很好，这都有可能啊。好。哎，杀掉了，对方已经放弃了啊，可以看得出来，他们心态已经崩了。好，先给圣盾，看对面上不上，上就是 EQ 过去盖一个没有位移的英雄，拖住两个，就硬生生把他 A 死，好，搞定。好，拆就行了。四杀有没有五杀？没了。OK。